Alright, this is for all the pretty ladies out there. Damn, 那还吝啬。每年我都能自信，那代介绍好好的，但有这故事而落，我有没有不到过，这些都能却有他，都不敢难明懂梦，我对东西是一个，个体老子我不念，不听你那些单句，一零的要都有个，个体老子路担保，莫应头还路乱呀，那个啥都搞而落，啥搞莫上梦电脑，一讲到个鸟我给，搞一切不一路炸，这风把路能搞成。你故意撒到个黑，个不开不说一下，我更把因你背后，撒不要谁个不顾，不老路个周天哦，撒个莫了去走路，一节不得路多说，个不高了我不谁，不买 A 米的米狗，买不选的谁还个，不买叫更多朋友，他不操我路些工，他就忙里领里度，一点不到里路里，不买里找不到么，手那样不找我谁，才有一个动作比，你当听的。不意识，你不知道你说乱，人出没得当多些，压不切不用去路，其实不能给到死，找人对了我痛苦，这个过了接着搞，一个要的不走些，莫路些都搞定了那不累我。搞我落，啥搞莫上梦电脑，一动作个鸟我给，我一切都一路炸，这风把路那个切，你故意啥都搞黑，个不听不说一下，我更把一米配好，啥个要谁个不补，不了路个走电脑，啥个莫了去走路，一天不得路多说，个都搞了我不谁，不买一米的你狗，那个选的钱还高，不买掉更多不要，他个操我路些高。都忙里冷里度，一天里都里努力，不买里找多多梦，手那样不找梦谁，却有一个动作比，你都听得不意识，你不知个路说路，明知没得当多些，压根切不认起路，其实不能听到死，都能听了我不听，这个多的接着搞，一个要都不做些，莫路些都搞定了那不冷了。